诗篇第八篇第一节：上主，阮的主啊，你的威严普及全地，称赞你的声透到天顶，对囡仔甲婴仔的喙唱出来。你去做要塞，封闭敌人，要消灭对敌，消除冤仇。看到你亲手创造的天，你所安排的月亮、星辰，啊，人算什么？你遐尼关心；世间人算什么？你遐尼照顾。互伊比天使小可较低，你使阳光尊贵做花冠，甲伊治。你指派伊管理你亲手创造的万物，你互伊有权柄支配一切。一切的羊甲牛，山野的走兽，空中的飞鸟，海洋的鱼类甲活物。上主，阮的主啊，你的威严普及全地，